点疼痛就能让我满足。操，好像没死。二级上去，应该是没机跑了。其实针对你，我只是想让你觉得痛苦、惨烈、非常。推线，推线，盲僧二级可能也会来。它是往下靠，说明盲僧在下面，可以去试一下它的脉搏。操，单杀了，牛逼！那我再蹭一波血，我还有 TD。下路看一下，去了去了，下路。脱皮抽筋，红红大奖。充满欲望，就是这样起来的。放下戒指。哎，兄弟，拉一下，先给他控住了。他要控吗？控就推了，不控我再吃一个。这波也不能反，直接走吧。找出你的痛点，亲爱的。嗯，接受最好，再想一想。刷一轮币。四把，我操，三个不加也能被单杀。这把全在吃线，只能说。不要对我说我不够美丽。爱上，然后离开。每一次有人死去，都是一段苦苦。差一组也跟一两个兵。一组也跟一个兵还两个兵，一组也其实差不多了，也到六了。我带安娜动。一切都交给灵魂。他们的反将让我心痒痒的。
我定麦克电，赶紧定。可以拦了，可以追一下。说鞋子的。没关系，宝贝，谁都有发挥不好的时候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Go! 完了，打滴滴，我操！这把辅助正常很多。这把那个完全不是正常人。我操，龙王打冰鸟这么难打，看他蹲一下，盲僧六级，盲僧肯定会来。我操，他玩操作，玩这种操作是吧？没弹，有弹他不会闪，没弹。我最喜欢的东西，第三是人类，第二是救火的。第一是人类的痛苦。收到多少钱了？他妈吃了呀！打不到，而且很多。还有下三家。可以喝，但是不可以看。他们等级都很低的，直接去下吧。你这质量应该没事。从前，只要一点疼痛就能让人满足。中路好像，我操，他又杀了，看一下。好油啊，这哥们玩的。来了，王僧好像在下面。操，这王僧还打不过他。这人是出布甲的。好吧，当我没说。冰鸟完全乱压他，怎么他没来呀、啊？不用大招，不用大招，我有大的。去刷吧，刷地野去吧。我知道你很疼，但只有这样，我才有感觉。Thank you.
需要付出很多。这么变态。天黑好半天。这在干嘛？黑暗中我们的青雨。就是这样起来的，放下戒备，看上去都一样。先单挂一把。灯灭了。单挂掉了。Thank you.
找到那个特别的人，给他特别的折磨。Destroyed a turret. Hey, 这把挡连开了，来双排，这变异的，变异的，应该有个四把左右就打死。抱团，他们如何懂得欢乐？W 也不 W 了。